没人告诉我今年的跨年晚会能这么颠啊，前有古力娜扎顶着一张美女脸一本正经的跳我没 K。后有薛之谦在台上脱裤子，这精神状态以后可以带上胡夏一起玩。老薛用出镜洋相证明了自己没假唱。吉克隽逸唱歌唱一半打个哆嗦，差点没把我笑死。论整活还得是凤凰传奇啊。竟然还有夏冰雹同学的经典重现。妈妈洗脚哦，乖孩子们，真懂事。咱说马里奥的手要不是被娜姐牵着高低，得给大家跑一个。任何人没看过夺命十五秒 ending 我都会伤心的。刘敏涛的表情管理至今无人超越。怎么去形容你最贴切啊，拿什么跟你做比较才算特别。享受晚上散发的香水味，像爱不释手的红色高跟鞋。